请大家跟随我的镜头来看一下它的功能与特点。开料电机是由一个竖式的9千瓦电机、2个卧式的3.5千瓦电机组成。板材固定是由真空吸附7个工作区域组成。最大加工尺寸2.8米，最小闸板5公分。刀头自动校准。竖式电机自动换刀。左右移动采用斜齿齿轮加直线导轨，精度更高。机头的上下、前后、左右全部由伺服电机控制。放好板材，自动测量板材厚度。机器标配手轮调节，可以调节它的前后、左右、上下。标配扫码仪，扫描2维码自动生成数据，直接开槽。机器标配了100种图形，还可以选择文件导入模式、扫码模式、CAD 文件模式。下面我们实际开槽演示一下。通过实际操作 ，LC-09 满足于市面上大部分的门锁拉手开槽。对这台设备感兴趣的老板，请联系我吧。